现在还有一点点时间，我就顺便让大家看一下 Sporn 还有那个 Nosy Crow 他们最近也年底新出了几本，我觉得很适合当成给小朋友的这个圣诞礼物的书。就是它不是讲故事的，但是它是有很好听的音乐或者是情境音效，然后也可以像这本呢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， 这本是 Nosy Crow 的，这个你喜欢对不对？我们弟弟也很爱。他之前大家假如有印象的话，我曾经介绍过，这是同一位绘者他的另外一本书叫做 Happy Birthday。Happy Birthday。对，然后这个就是你有开了开关吗？对，它都是用不同的古典乐器来演奏这个世界名曲。这样子放，它才不会反光。对，它是特的。好，然后呢？为什么这个圆点都是这个音乐器的这个小点点？这个音乐对音符的小点点。好，请你帮我按。它这个就是用这个喇叭，它每一段都是用不同的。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。然后这个是弹这个琴。World。好，然后这个呢？手风琴。好，那这本就到这边啊。最后它会合奏，对，它最后还有一个会亮的星星哦，这是一个灯。好，一起大合奏。好，这个就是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的，你要记得把它关掉哦。你要记得把这个关掉，对，它才不会没电。然后我再很快的带大家看一下。关掉的话，它关了。对，很快大家看一下 Sporn 的另外一本音乐的音效书，它是 The Nutcracker， 这个是胡桃钳的，所以它是柴可夫斯基的这非常有名的这个歌剧，所以我们来听听看音乐剧。所以这一本呢，它叫做，我来可以跟大家一起稍微念一下。Outside, snow was tumbling from the night sky, while Clara and her brother Fritz played with their Christmas presents. Clara's godfather always gave her something magical. This year it was a wooden nutcracker doll. She danced and twirled with happiness until she fell asleep. 那其实 Nutcracker 相关的这种故事书，然后音乐书，其实我们家还蛮多本的。那我觉得这一本它的难度是很适合，就是算是老少咸宜，它不会太难，然后小朋友也可以就是借着按这个音效书、音效钮，然后就对他们在外面，就是非常他有名的这些最喜欢的一些古典名曲，对。那他这边就是跟鼠王，他们的剑。是那个木头做的吗？对，好，那再听听这个。那这个里面的故事我就不一一讲了，他这边是他在跟鼠王打架的故事。对吗？这个 boom 的话，他用弹炮的 boom， 可是那个只是声音嘛。对，胡桃钳士兵跟这是老鼠王在打架。好，那这边呢？它的音乐都非常好听。对，它每一个你可以一边讲故事，然后一边带小朋友听音乐。然后这边他碰到唐梅仙子，来帮我，这是非常有名的唐梅仙子的舞曲，所以很像那个在音乐盒上面的声音。而且它的音乐其实都还蛮长一段的，我觉得算是很有诚意。然后图片也非常可爱，然后又是硬页，不容易坏。只要记得用点读笔和点读贴纸把它音乐备份，就不用怕。妈妈，我那个轻轻按一下它就会有声音了。对，那只要你不希望它有声音的话，听到一半不想听了再按一下就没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不用再听了，就这样子了。然后
听完了之后就把它关掉，好吗？然后我们再介绍的最后这个影片最后的一本书，很快的讲一下这本呢，它主要是以就是冬天的音效，就是这个雪地里的各种音效为主，然后是很适合大家1岁以上的小朋友就可以一起共读，然后不管是要他自己玩，还是妈妈一边讲给他听，带他看图，这样子都是很适合大概1到3岁小朋友一起共读。它的文字可能会有点难，可是不一定需要带他这样全部念这个文字。它这边是写说 ，As the snow starts to fall on a winter morning, the robins fill the frosty air with their song. Can you hear cat and dog whooshing down? 它是从滑下来的声音，就是那个 robin 在叫的声音。然后这边呢 ，the church bells chime a festive tune across the town。它这边。这些是一些圣诞的音乐，啊，这边呢，这里还有的。啊，这个呢 ，Jingle Jingle， 我要，啊，这是这个驯鹿，它扎着雪橇的这个铃铛声。这个呢，哦，这是一只 Badger， 它在走过雪地的声音。然后它的插画都非常可爱，然后还有这些镂空的设计。所以是很精致的，你看这个好漂亮。多弄3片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来看这个，哇，这是晚上哦。我按。好，你按。对。对，哇，这是小鸟的声音。这个我也按。好，你按。那这个呢？这个你按。哇，这是烟火的声音。好，所以大家说 Merry Christmas everyone。好，这个就这样结束。所以你可以当做故事书来讲，或者是当做找书来玩，或者是当做单纯的音效书，让小朋友一边看一边按都可以。你看我都做几套。好，那就谢谢哥哥今天带我们看这几本都是非常精致的音效书。那有说故事的，也有音乐的，也有单纯的音效。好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